有一些人问我说，到底撞分身的意义是什么？撞分身其实不错，它装备都可以直接穿上去，并不会说什么装备要重新弄。这一只就是我刚刚撞的小号，你看到了它是8000的经验值，对不对？它每接一个任务只能拿8000经验值，然后你用这个补充委托次数，就是补充看板任务的次数，你把它全部接起来，你看这边是8000，你看接受，全部把它接起来哦。那最佳的次数刚有4张，它不是一张全部，它是一张一次而已。那这时候我们再把它换角，我们再换到其他角，换回这一只30级的巫师。好，这时候我们就点过去哦，可以打非常轻松的小怪，因为毕竟它是小号接的任务。你们刚刚有看到小号接的任务是8000经验值，但是你等一下看这一只30级领的经验值是好几万，所以它的奖励机制是根据你的角色多强需要的量去做百分比计算，并不是说你小号接了8000的经验值，那你只能够在主号这边也拿到8000的经验值，并不是这样子。所以有的人会玩得很痛苦，就是因为他一直不知道这个技巧，魔鬼藏在细节里，所以他才玩得这么痛苦。当你知道这个方法之后呢，你的每日任务就可以解得很轻松了，就不会像天堂二革命当时那种听说每日任务等级越高然后接得很痛苦这样子的现象。好，你看这边准备完成任务了，30000多的经验值就是这样来。那这个适用在讨伐任务跟燕子商会的任务。那再来我们要讲装备的一些在每一只角色之间的切换，也就是说呢，你创一只分身并不会因此需要全部重练，你的装备啊、宠物啊、驯兽那些东西都继承了。给大家看一下，你们可以看到现在我身上的装备是这样，它除了武器不会继承以外，它装备是继承的，铠甲7、头盔这些13颗星的。然后我觉得最主要的战力强度还是来自于你看到的坐骑目前因为新创角色你是看不到的，但是你在幻兽这边相当明显，像这一只就加很多了，你看战斗力加10000。这些幻兽很重要，它是继承在其他的角色那边，所以游戏体验在这方面是不错的。很多游戏并没有像这样子让你可以切来切去哦，切过去资源就不见了。但是这一款算不错，它让你的，你看这个战力一出来就有40000多，然后你的幻兽通通都在，你并不用重练。那甚至说未来15级之后，你可以穿搭的幻兽又更多了，战力直接在突飞猛进。然后还有装备你其实可以把一些主号的分解掉，这里有一个装备分解，然后你再把它到铁匠那边，城市里面都有一个铁匠叫做制作装备，这里你可以找他直接再刷出新的武器就可以，你就可以这一只枪手这只技师的武器就可以直接刷出来。你看我直接拥有3颗星，然后刚刚这些3颗星的铁盔甲这些都在。所以这游戏练分身的意义是这样，拿去接任务，接这个燕子商会的任务，然后还有一个叫做讨伐委托，这两个去把它做完，用小号去接，然后用主号去完成，这就是练分身的意义。然后资源几乎都共用，连药水都共用，连这个经验值加倍的罐都共用，所以这游戏在这方面是非常佛心的。那以上心得呢，就是我对于练分身的意义跟大家分享到这里。